人考试收人啊，考不然审核是要冲他小啦。考试是那个准考官，你只要负责旁边看，然后他如果有申请你就审核啊。你看都没有做到。好了，没有了，我帮你改一下职位。等一下啊，好，我帮你改一下职位。你要改什么职位啊？旁边扫地的。卖来乱啦！我到底什么时候又变总队长了？那张队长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吗你？前面要加3个字，没做事。对，这样会骂到我我没做事，队长也没做事啦。我帮你收，一天收1个零其实我们现在可以帮忙脚步，一天收1个。可以多啊，1个礼拜收1个就够了。我们已经够欢乐了。有吗1个礼拜收1个就好了。OK。哎，够欢乐了啊！